你怎么能这样？你让大家怎么喝水嘛？我又不是故意的，而且要不是你推我，也不会把水搞混了。糖糖、李菲菲，你们先别吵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问他。哼，我喝完水后，觉得空瓶子还有用，就想装点水来玩。要不是假糖糖突然吓我，我也不会松手，水瓶也不会混在一起。这能怪我吗？哪个好人喝完水的瓶子还装水啊？所以现在四瓶水里有一瓶是自来水，不能喝的。到底是哪瓶啊？完全看不出来，也不可能尝出来。自来水和矿泉水的味道没什么区别。真是磨磨唧唧，我重新去买四瓶水回来就是了。可是剩下的三瓶水怎么办？只能扔掉啊，我们又不可能以身试水，那就太浪费了。其实只要把装自来水的瓶子找出来就好了。水里找水？你要是能找出来就该是最强大脑了。找到了。什么？这瓶是自来水。妮妮，你是怎么找出来的？很简单啊，不用分辨水，分辨瓶子就好了。首先，这瓶水有打开的痕迹，而且菲菲灌水的时候肯定弄湿了瓶子，而其他瓶子是干净的，只要摸一摸就能找出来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妮妮你好聪明啊！幸好妮妮找出来了。嗯、李菲菲，你赶紧把这瓶水扔了，别要搞混了。知道了。小朋友，你的水瓶不要，可以给我吗？是卖废品的吗？可以啊。谢谢啊。第二天，啊，好累呀、啊，喝点水吧。不能喝！怎么了，妮妮？这是昨天菲菲扔掉的瓶子，扔掉的。真的吗？这次你又怎么分辨出来的？布丁，这水是哪里买的？学校外，我带你去。好，你这个黑心的商人，竟然拿喝过的瓶子装水再卖给别人！可别胡说啊，我这可是正经买卖。那你敢不敢亲自喝一口？幸好我有远见，装的都是煮熟的水，喝就喝。妮妮，我们是不是误会人家了？没有，大家看包装纸是不是撕了一个小口。昨天菲菲拿走的瓶子，我悄悄撕了个口子，就是怕有坏人拿旧瓶装水骗人。我确定这个瓶子就是菲菲昨天要扔的那个。这时候赶紧溜！糟糕，别跑了！好的好的，别担心，我已经打电话通知帽子叔叔来抓人了，他跑不赢的。